咱的总统蔡英文嘛伫推特来发文章，祝贺这个拜登甲贺锦丽，希望新的政府一帆风顺。同时来表示讲，台湾已经准备好啊，要甲拜登政府来合作。咱驻伫美国的代表萧美琴受到邀请，代表台湾政府参加美国总统的就职典礼。这嘛是为1979年台美断交42年来，咱国第一届得到美国正式的邀请。萧美琴伫推特发影片，讲期待未来继续深化台美的关系。驻美代表萧美琴挂鸩鸟的喙暗徛伫美国国会西边草埔现场，会使看到后壁美国总统拜登就职典礼最新的状况，同时嘛录下影片，正是受到美国官方正式的邀请。I'm honored to be here today on behalf of the people and government of Taiwan at the inauguration of United States President Biden and Vice President Harris. Democracy is our common language and freedom is our common objective. I look forward to working with the next administration in advancing our mutual values and interests. 这是经过42年，台湾头一摆得到正式邀请参加美国总统的就职典礼，嘛代表美国新政府甲台湾之间踏出友好的头一步，对着台美关系发展有真大鼓励。我国驻美国代表是首度的正式受邀参与美国这个最重要的民主盛会。未来我国政府将在既有的良好基础之上，我们会持续的与拜登政府的团队推动各层级以及各领域的交流与合作。因为台湾无论是大使还是祝福团出席美国的就职典礼，拢是透过美国国会议员提供的入场券才有度参加。自从台美断交后，唔捌以外交使节团的身份出席美国总统的就职典礼。今年因为疫情影响，就职典礼有求水，台湾却会使受到美国方面的正式邀请，嘛好外界对着台湾甲未来拜登团队的互动有乐观正面的期待。